Hello， 欢迎来到黑面菜妈妈的轻食生活。今天呢，要教大家一杯非常棒的酵素果汁。那主要呢，你要使用的材料有凤梨跟香蕉。那凤梨呢，其实呢，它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B1， 那就可以抗消炎啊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它有很丰富的膳食纤维。不过吃凤梨的时候呢，阿嬷有教就是可以加一点点的盐巴。所以呢，先把我的盐巴拿出来。这样子比较不会嘎脆。那你在削凤梨的时候呢，刀子也不要有水，这样子呢才不会说让你的舌头吃起来很不舒服哦。像我去买水果的时候，我都会请水果摊的老板帮我削凤梨，这样比较省事。那再来就是准备鲜奶。好，那我们的材料的分量呢，鲜奶我大概会加到200到250左右。好。差不多是这个位置。那凤梨刚刚没讲完哦，它有很丰富的维生素 B1 以及膳食纤维嘛，可以抗消炎，还可以利尿。重点是呢，它有丰富的蛋白质酵素，所以呢，在我们可能吃完大鱼大肉之后呢，来喝这一杯是非常棒的。那另外香蕉呢，就是很有名的抗性淀粉，它有丰富的镁啊跟钾，其实对于就是运动过后的人来补充呢是非常非常好的。那再加上因为是抗性淀粉的关系哦，而且呢，它也是就是含糖类很高的这个水果，它吃呢会有很丰富的饱足感。也就是说呢，非常建议大家在运动过后30分钟内补充这一杯果汁。那又或者是你可能吃完大鱼大肉，你也可以喝这一杯酵素果汁哦。好，先把我的材料加进去。好，凤梨呢大概是你抓80到100克左右，香蕉呢大概就是半根或1根，看看每个人的感觉，因为像有些人呢可能不太喜欢很像奶昔，那就不要加这么多。好，加一点点盐巴，不要太多，1咪咪就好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稍微搅打一下，也不用搅打得太久，因为搅打太久就变成你可能把它的膳食纤维全部都打断了。那黑面菜妈妈也不太喜欢这样，我大概就搅打大概可能10到15秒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好，完成，粗打一下就 OK 了。哦，那满一大杯。香哦，凤梨真的好香甜，就台湾真的是不愧是水果王国，尤其是夏天的水果，真的都很香甜，很好吃。那像这样，运动完就补充一点，就是坚果的饼干啦，或者是海盐调味的坚果啦，大概1个手掌左右的量，好，然后再喝这一杯，就刚刚好咯。试一下味道。好清爽，因为像我这样子的比例啊，香蕉没有放的很多，所以呢，喝起来呢不会像奶昔一样这么的浓稠感，反而因为凤梨的这个香甜味啊，还有一点点的小酸酸的这样子的香气，让这一杯饮料喝起来好清爽。那明天就是星期6咯，那妈妈可以在家试试看哦，进我们的轻食生活。